洒水壶掉到了游泳池里。抱歉，理查德，我捡不到，这池水太深。哇，好多漂亮的玩具，我要那个金闪闪的超级飞侠，我要把它带回家。我喜欢迷你特工队玩具，我要把它带回家。我喜欢超级飞侠乐迪，我要把它带回家。我喜欢奥特曼，我也要把它带回家。抓了一个小奥特曼，一个小鬼，还有两只肥肥的小猪。鬼怪，看看我是谁，还不赶快放了我的小奥特曼。原来是小奥特曼的爸爸来了，千万别动手，我这就放了你的孩子。长得这么磕碜的鬼怪，快点放了我的小鬼，不然我把你的牙打掉。千万不要打，我这就放了你的小鬼。这是什么鬼，长得这么吓人，赶快把我的两个孩子放了。原来是猪爸爸来了，我就不放你能把我怎么样。鬼怪，你到底放不放，我跟你拼了，我打死你。哎呦哎呦，疼死我了，别打了别打了，我马上放了你的两个孩子。哎呀，你这个臭僵尸，怎么不穿衣服，我把我的小裙子给你穿吧。那我把我的鞋子给你穿。那我把我的帽子给你吧。哇，你真好看呀。哥哥好好玩呀。不好，玩的满地都是水，妈妈回来了就麻烦了。妈妈回来了，弟弟快跑。哎呀，不好了，下雨了下雨了，我要躲到我的窝里去。哎，躲进去咯，那我也要躲进我的窝里，我也要躲进我的窝里啊。你们都躲进去了，那我的窝呢，我的窝呢？哎，不对呀，麦琪，这不是我的窝吗？你给我出来出来出来吧，这是我大雨的窝。哼，这是我的窝，我要盖上盖子啊。那这个是我的窝，欢欢，你给我出来，这是我的窝。哼，我也要躲在窝里。哎呦，盖上盖子。哎，怎么把我给撵出来了呀？那我的窝呢？哦，原来朵朵你躲进我的窝里了，你出来吧。哼，我要躲进我的窝里了。哎，怎么回事啊？你们都躲进去了，我呢我呢？你们几个男孩子怎么欺负我一个女孩子呀？哼，我的窝哪去了？我的窝哪去了？